交趾陶是嘉义地区的一个艺术特色哈、哦。那我们在去年交趾陶艺术节呢，开始策划交趾陶走入校园的大洋牵小羊活动哈、哦，邀请了我们云嘉嘉地区13位艺师进入嘉义国高中哈、哦，还有国小14所学校哈、哦，来指导学生来制作这个羊年特展的一个交趾陶哈、哦。那这个活动呢，从即日开始呢，展到我们三月底哈、哦。那现场还有很多很趣味的一个属羊的一个记忆游戏哈、哦，这么经典大师的作品，加上学生的创意作品呢，我们邀嘉义的乡亲呢，啊，全国的那个民众啊，一起来我们嘉义交趾陶馆过一个欢心哦不一样的羊年。这是我做的羊，然后我喜欢它上面的蓝色，所以我把它漆成这样子。我觉得脚要做粗一点，这样才不会断掉。谢谢大家。4 3 2 1，请关门。好，现在开始哦。他只要能够答对三组呢，好、哦，翻到一样的羊，翻到三组呢，他就过关了、哦、我们就会赠送他小礼物。小礼物准备好，好，我们请他开始为我们找出三组一样的羊，请开始。好、哦，他翻的那个戴绿色领带的羊答对了。第二组戴眼镜的羊答对了。哇，喊夜的羊在哪里呢？哦，错了，关起来。错了，关起来啊！来，好，再一次。喊夜的羊在哪里呢？夜，答对。